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辈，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所自愿，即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我们继续学习善说海当中的第3品，也就是叫书持这个菩提心。那么书持菩提心的这一品当中，主要讲这个水洗回向，以及呢下面就是讲一些设施啊，就这方面的道理。首先回向水洗吧，水洗已经讲完了，就现在开始讲回向。那么回向呢分2个方面来讲，一个是中回向，分别回向。首先是讲中回向。在颂文当中，这样说的：如是诸观行，所及一切善，以彼语言笑处，有情一切苦。那么这个意思呢，也大家都比较明白。因为我们前面已经学习了供养、顶礼、皈依、忏悔、随喜啊，就是等等这些这个善举。那么这些所得到的一切善根，就来自回向之间的所有的这些善根呢，我们应该这个观想起来，所积累起来的这些善根呢，全部这个回向。回向给谁呢？当然，作为一个大乘修行人来讲，是必须要回向给所有的这个众生，愿这些所有的众生呢，就获得了无比的快乐，就暂时呢让他们获得了人天福报，这个健康无病啊，等等，就是这些利益，最终呢获得无上圆满真等觉菩提的果位。以前呢上师如意宝讲文殊大圆满的时候讲回向的时候也是这样说过，就是记得他老人家说，我们这个回向的最主要的这个目标呢，就是让众生获得福果，那就这是最好的最究竟的目标。然后在这个之前呢，让众生获得了各自的一些所愿的这个就是结果，就是这就是暂时的这个回向。菩萨的这种所有的回向，包括在4大愿当中。那么这4大愿也是，如果归集起来，就归纳起来的话，那么愿佛法信生，终生获得快乐就这就是回向的这个内容。所以我们平时呢，自己所做的一切善根就应该就是像回向给一切众生。平时呢，就心里面也经常这样想。这次我所做的这些善根呢，都是给一切众生，愿众生就是获得快乐，佛法信生。就这2个问题呢，大家都不能忘记就不能忘记。如果我们这样回想的话呢，实际上就是无量的众生也是得到真实的利益。这就是佛和菩萨的不共的这个加持就是他的功德和威力就功德力。因此呢平时做回向也是非常重要的。包括一些就是我们的一些亲朋好友的亡人这些在超度的过程当中也是做回向极为重要的。以前佛陀在佛经当中也这样的公案，大家应该记着这个广元城的人们呢就是迎请佛陀这个迎供。当天晚上的时候有500个这个恶鬼来到佛陀面前，就是说明天你到广元城那里迎供就是所记的这个善根呢，就是能不能回向给我们。当时佛陀问为什么给你们回向，他们说我们就是广元城人们的这个以前的一些父母和亲友，因为当时我们以临死而造的各种罪业，后来呢就是我们转生到这样的这个出路的身相，
当时佛陀说，如果你们明天亲自来的话呢，那我也可以给你们回向；如果没有来的话，那就是不给回向。后来他们说，我们本来可以来，但是呢，我们现在就是这个身体有如实的这个出入的相，就是不敢前来。后来佛陀告诉他们，你们造恶业的时候呢，就是不羞耻，也不注意，现在呢就是成熟过报的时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你们不来，我也不给你们回向。后来，大家后来呢，就是他们也来了以后的话，当时刚开始的时候，观音城的人们都特别害怕，但后来呢，佛陀告诉他们，就是说是这是你们这个前世的一些这个父母啊、亲友啊等等，就是说了这个道理以后的话呢，就佛陀也是给他们做了回向，以这个三根，他们获得了33天的这个果位。所以呢，在有些这个佛陀的经典和一些公案当中呢，也可以看得出来，我们做回向的话，回向的功德是这个相当大的。平时我们做山根的时候呢，应该把这个山根呢，就是不能自己就是这样放着，就是如果这样放着的话呢，就像《宝切经》当中所讲的那样，这个以自己的一些恶念啊等等来这个摧毁的。以前这个华智仁波切啊，包括我们上师如意宝也经常在课堂上这样讲的，我们这个所做的这个善根呢，一定要就是做这个回向啊，就是做回向。如果没有做回向的话呢，那么一刹那的这个尘念呢，就是嗔恨的念头啊，就会这个毁坏这个所有的善根。如果我们立即就是回向于菩提的话呢，那就是来至这个复国之前，就是这些善根呢，永远也是不会这个耗尽的，并且呢，这个善根也是这个蒸蒸日上，就是越来越增长的。这就是我们这个传承上师们的教言。因此大家呢就是做任何一个善根啊，就是一定要这个回向。那么回向和发愿之间呢，也有一些差别。有些人呢，好像这个什么叫做回向，什么叫做发愿，可能这个分不清楚的。以前吴谷光尊者呢，也是对这个问题也加以分析过。比如说我们以前已经所做过的这个善根，然后呢就是具足这个念诵啊，具足这个发愿啊，然后呢就是给众生的话呢，这个就叫做是回向啊，就回向。所谓的这个发愿呢，以前未做过的这种善根呢，我要就是进行做，在诸佛菩萨面前发这种誓言啊，就是立这种誓言，这就是所谓的这个誓愿。就是所以一个呢，就是已经做过的善根，就是与念诵和什么刚才的这个自己的发愿，就是心里的这个誓愿呢结合起来，就是回向。所以有时候呢，我们这个回向和发愿呢，就不能这个搞错啊，就是因此在做任何善根呢一定要以这个回向啊来这个摄持，就是这一点重要。那么从另一个角度，按照这个佛经的另一个角度来讲呢，不仅是已做的这个善根可以回向，而且未来的这个善根呢也可以回向。佛陀呢就是在《华严经》当中也是这样讲的，就是众生一切善，过去现未来，回向普贤地，回向普贤地，悉皆获妙善，就是意思就是说呢，这个我们这个众生一切所做的这些善根，不管是未来、过去、现在的这些善根，全部可以回向给这个普贤地，也就是菩萨地。如果这样回向的话呢，能获得的这个功德三藐呢，就是无法言说，就也是这个意思。从这个角度来讲，未来的这个善根呢，就是也可以这个回向。那么未来的善根是怎么样回向呢？关于这个问题呢，这个龙母菩萨在《中观宝满论》当中呢，也有做一些不同的这个宣说，就是因为宝满论当中已经宣讲了很多的这个发愿和回向的一些这个道理，就是后来这个拉拉琼哲仁波切就解释这个中观宝满论的时候呢，也是说了，是未来的这种善根呢，能不能回向呢？就是可以这个回向。就像是我们有些人呢，就是我未来获得的这种财物呢，就是与某某人这个可以分享啊，就是共同分享。有这样的愿望的话呢，实际上这个也是并不是不现实的事情呢，应该是可以成功的一件事情。同样的道理，我们这个对未来的这个善根呢，就是也可以这个进行回向啊，就是进行回向这样呢就是我们这个回向
就是在大乘这个修学当中是非常的重要这个回向的方法呢，我觉得有些人呢是不太这个懂的，一定要懂到这个他的回向。但是在回向的过程当中呢，也不能把这个善根呢，就是执着的太这个实有了。如果我们把它这个执着的实有啊，这样也是不太合理的。一定要以这个如梦如幻来这个如梦如幻的智慧而这个摄持。以前在《中般若经》当中也是这样讲的，就是佛陀告诉这个须菩提，诸法如幻如梦，以如幻如梦之方式而回向也。意思就是说，以如梦如幻的方式来应该这个回向。如果我们对这个善根呢，就是对这个所回向的众生单指这个实有，或者是特别贪指的话呢，那么这个善根呢，就是也不太这个合理的。相关状论的有关解说当中呢，也引用了一些这个舍己经的校正。那么舍己经当中呢，也是这样这说的，佛说如是诈度世啊，就如是诈度世，缘于拜法也如是。就是意思就是说呢，我们如果这个对善根就是执着的话呢，佛陀告诉我们，在你的事物当中，就杂染有一些这个有毒的这种事物一样的，我们这个什么源于拜法，就是也就是说，对这个执着拜法呢，就执着实有的这种拜法的这种危害呢，就是也是同样的，就是也是同样的。所以我们这个回向的方式呢，就是一定要以如梦如幻的这个方式。所回向的善根呢，就是未来、过去、现在的三根都可以这个回向。那么回向没有回向呢，就实际上我所做的这个善根呢，就不一定是能成为真正的菩提之道。因此，悟光尊者也是给我们讲过，就是做任何一个善根呢，应该最初的时候以发菩提心来摄持，中间以发无眼的这种这个三轮体空来摄持，最后呢以这个菩提愿这个菩提而回向来这个摄持。如果以三速层来摄持的话呢，这个三根就成为这个碎解脱分的三根，就也成为佛道之因。如果没有这个具足这三速层的话呢，已经成为是随佛的分。所以我们在座的所有的人就包括我们听法的人也好，讲经的人也好，做任何善根的人呢，应该向自己的这个善根呢，就是想获得真正这个有意义的功德如果你没有这样的话呢，那就你所做的这个善根有点这个可惜就像我们一个工人就是好不容易就是赚钱了，就是他赚了一些钱，得了一些钱的话呢，那么这个钱用在那上面。当然，这个回向的名词呢，有很多大德都是有不同的解释，有些时候是有布施的意思，有些时候是以什么这个赐给的意思。但我认为所谓的这个回向的这个名称呢，应该是用于的意思，就是比如说我把这个善根呢，就是用在我的这个人天福报上呢，还是用于在一些这个让众生的这个利益上，或者是用于一些让众生就是或者包括我自己是获得发财升官呢，是这方面。我获得的这个赚钱呢，我给亲朋好友买一些这个衣服就是玩具等等呢，还是用在我自己的这个饮食方面，或者呢我就卖一些毒药就是或者是卖一些这个摇头丸，就是然后呢就是到一些这个屋厅里面去，就是自己呢就是过一些这个什么这个精神病的生活就是所以呢，我觉得是这个我们的这种回向呢，也是同样的。有些人呢，把这个善根呢，就是用于就是利益一切众生，就是回向给所有众生。有些人呢，想自己获得这个快乐，就是这方面。有些人呢，把这个善根呢，就是结合起来，就是害缘的就是以今天我所造的这种善根呢，就是害如何的众生，如是的众生如果这样的话呢，我觉得我刚才的这个比喻就没有什么差别。因此我们呢。这个听经和学法就的确是不是很这个容易的事情尤其我们在这个激进的地方听法呢，就应该说是各方面的条件比较具备的。我看到外面的很多居士有些他们每一次那个寄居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就是坐车花很多钱然后很不容易寄居在一起。那寄居一起呢，听几堂课呢，就是也很不容易的，就很累的。但最后呢，你应该知道这个善根要回向。你回向的时候呢，你的意乐清净没有？意乐就是你的发心清净没有？你到底为怎么样回向？一点也没有回向，听完
听完经以后直接做了呢，还是听完经以后一定要我今天所得到的这个善根呢，回向给一切众生，回向给一切众生的这个回向方法呢，是最好的。最后呢，应该要念诵一些回向文。当然，念回向文的时候，悟光尊者在《心行修习大书》当中也说过，一定要用一地菩萨以上的偈文，不能随随便便，这是我的上师做的，这是什么什么大的做的，这是什么什么这个老师做的啊，这些回向文呢，不能做这个念诵，应该是要么这个佛经当中，或者是一些真正的一地菩萨以上的，你就见行无疑的一些大德的这个偈颂文，但我们平时呢，最后那个讲经说法也好，或者是做任何善根呢，念一些普贤行愿品，或者呢在释迦牟尼佛在佛经当中所讲的，当时他当次力王的时候，自己的血乳供养给罗刹，就布施给罗刹而做的这个回向，我们每天念的所能得他们就是把你最后呢做这个回向，那功德非常大的，所以呢。这个回向的意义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我们学习佛法以后呢，在实际行动当中，一定要信持每天所做的善根呢，一定要成为这个菩提智呢。千万不要中间浪费了这一点呢，大家一定要记住啊，这是我们大概的这个回向啊，中回向呢这样理解。那么别回向呢，分3个方面来宣讲的，一个是为这个患病者呢做回向，然后第二个呢为这个饥饿者啊，为这个饮食这个饥饿者回向。第3个，也就是说为一些可怜的一些贫穷者做回向。首先是第一个，我们的这个善根呢，世间当中的一些患有疾病的众生呢，也非常可怜的，念听法的时候做的有时候坐不住，特别我讲法的时候那个讲的时候也是很痛，一定要这样然后你们听法的时候呢，尤其是这个得脊椎病的人呢，特别难受，坐都坐不住。那么这些人呢，应该回向，回向是什么？偈颂是这样的：来自众生及尚未了以前，原为医药并作看护时。这个颂文当中应该是这样说的。我们发愿，所有的众生啊，他的这个疾病还没有完全恢复之前呢，我一定要发愿，当他们的这个照顾他们的，或者是治疗他们疾病的一些医生，变成苗药，还有呢就照顾他们的一些护士，所以实际上呢释迦牟尼佛在一些因地的发愿当中也是这样的，他认为是当国王也不太好，当这个其他的任何商人也不太好。我要发愿当这个医生，因为医生如果心地善良的话，那利益无量的这个众生啊，所以呢，当时发愿也是这样的。那么我们善根的话呢，也应该回向。回向是什么呢？愿那个世间的所有的这些可怜的这个疾病就具有这个疾病的这些众生呢，一定要我就当成像以前那个释迦牟尼佛在因地的时候那样的，当这个医师。以前有一个叫做是那个人妖王子，大家在这个释迦牟尼佛的本师传当中也应该清楚，人妖王呢降生的时候呢，很多世界上的这些病人的疾病呢，逐渐就已经消失了。然后当他降生以后呢，他的身体谁接住，任何一个病人接住他的身体的时候呢，就马上已经就病都好了。后来他圆寂以后包括他的这个骨灰这是我们以前也是学过，包括他的这个骨灰接住的话呢，那么世间众生的这些病苦呢，都已经消失了。所以我们心里面呢，应该发愿，像世尊这个因地的时候，人妖王子那样的真正让治一些众生的病。比如说我们现在看到一些各大医院里面的一些医学教授医生真的有个别人的是可能为了自己的一些养家糊口而工作的，但有些呢的确也是发心相当清洁的。他的意思呢，献给一些社会，献给呢可怜的这些病人，日日夜夜的是为这些众生呢着想我们呢也应该发愿这样当医生来利益众生。
所以有时候呢，应该就看见一些医生的时候呢，也不要认为是这个医生倒是没有什么的，就是这个什么这个眼科医生呢，我看眼科医生呢心脏不太好的，然后牙科医生呢头发没有等等，不能这么想，就是应该是诸佛菩萨的化身，也不知道，让我们像这个妙药就是药的话呢，应该像就是在实践当中呢，就是有不管是中药西药或者是藏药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药物。那么这些药物呢，应该是诸佛菩萨的化现，也可以说，或者我们自己发愿呢，就是让世界上的所有的众生呢，获得这个快乐，我变成这个妙药。就像释迦牟尼佛在因地的时候，他不是当时有一个。莲花王就是变成莲花王的时候呢，看见这个该国的众生病的出现一些瘟疫病的时候，他发愿就是变成如何大雨，然后呢让所有的就是这个国家的这个众生的这个病呢，就是全部消失，就是按这个公案当中所讲的那样，就是我们也应该发愿，就是自己都变成妙药。就是我们看见一些药的时候呢，不过有时候中药呢就是不想喝就是然后这个西药呢不想吃就是藏药呢也觉得是不太这个愿意接受就是有这种情况，尤其是一些病人的话呢，就经常看见一些药的时候都特别害怕。但是应该我们只不过是自己是不懂这方面的道理，如果真正懂的话，所有的妙药都是佛菩萨的这个发现和一些幻化加持，应该自己也是应该就是观这个佛，就是这样来这个观佛的这个加持而相用，这样想，然后自己发愿也是将来的自己呢就是变成妙药，就来这个利益众生。所以我们吃的药呢，就是也不一定是对任何佛教和这个诸佛菩萨的发愿没有关系，不可能的，应该就是对诸佛菩萨的发愿力是有相当大的这个关系。然后同时我们也做一些这个护士，就是在以前在这个毗拉耶经当中所讲的那样，就是包括这个佛陀呢亲自也是以身作则，就前往到一些这个病房里面，就是擦拭一些身体就是看一些就是照料一些他们的这个饮食同时也是宣讲一些就是养生的一些知识等等。就是佛陀在因地的时候呢，也做了许许多多的一些这个榜样，就是这一点大家也是清楚，而且在戒律当中也经常讲，就是佛谆告诫大家就是一定要就是照顾这个病人，这就是每一个修行人义务用此的义务。就是所以呢大家我们作为这个僧众也好，就是作为其他的一些这个在家人看见可怜的病人的时候呢，你应该尽心尽力的就是照顾他们，就是这一点我觉得也是相当的这个重要。总而言之呢，我们在这个学习佛法的时候呢看见就是病人就或者是药物或者是一些医师呢，应该就是想着是这是诸佛菩萨的化现，然后自己呢时时刻刻的是应该这个发愿，就是现在世界上有这么多的可怜的这个众生应该呢就是帮助他们。如果这样的话，那这个功德也是非常大的。以前阿底峡尊者也不是说过吧，就如果我们就是照顾一些远方的客人然后自己亲生的这个父母然后可怜的一些病人的话呢，那么修这个大悲空性和没有任何差别。所以阿底峡尊者呢已经精通显宗密宗一切教法的如是了不起的大德，所以他已经照见了这个因果的规律。就如果我们照顾病人就或者说对这个就是可怜的这个众生呢，就是如实的照料的话呢，那就是有无量的这种功德。所以我们在这个修行的过程当中呢，一定要就是对怎么说就是对这些可怜的众生呢就是要这个向导要向导我们这个在瑜伽师地论或者这个成实论以及俱舍论当中呢就是这几个就今天我们会想的这几个内容就在末法时代，尤其是在人数那个人的宿命就是减少的时候呢，出现就是3大这个灾难，就是也就是说是这个疾病的灾难然后这个刀病的这个灾难还有那个饥荒的灾难
那么当时这个所谓的疾病的灾难的话呢，那么人数20岁的时候啊，就是在世界上出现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瘟疫和这个疾病呢，就出现，那么当时人们呢，就是怎么样服用药啊，就是怎么样治疗，就是根本没有任何效果，只有依靠诸佛菩萨的发愿力和功德力加持你呢，才能得到这个利益的。所以这是在这个人数，就是未来人数20年的时候呢，人数20岁的时候呢，又会有这样的这种灾难啊，这是灾难的。我想呢，不仅是这个未来，其实我们现在的有时候在这个社会来看的话呢，也应该说是有非常可怕的一些疾病呢，也经常出现比如说有一个叫做是这个鼠疫疾病啊，鼠疫疾病老鼠的这个瘟疫这种疾病当时呢整个世界上的人们死了这个1亿多人啊，后来呢在这个世界上也出现了8次的这个霍乱啊，霍乱。当时记得好像光这个有一次英国死亡的人数都是以14万人后来呢什么艾滋病然后又不断的出现什么禽流感还有一些这个非典等等，世界上是各种不同的一些疾病呢，实际上与未来的这种病患呢，未来的这个疾病灾难呢就没有什么差别，因为现在的有些这个瘟疫疾病的话呢，全世界性的如果你没有这个控制好的话呢，那这个全世界的人类的这种生命会毁坏呢，也并不是很困难的，这些，所以我们这个平时在这个发愿的时候呢，应该让世界上的所有的这些可怜的这个众生啊，都应该得到了这个一些快乐啊，获得快乐，愿他们的这个身心当中的一些痛苦呢，都早日得到这个解决。自己当然有一些能力啊，有一些帮助的这种条件的话呢，尽量的哪怕是你帮助一个病人的话呢，也是可以的。你如果这个身体比较好的话呢，你用这个身体来帮助他们；如果你条件比较好的话呢，我觉得是你用这个自己的这个经济来帮助他们。现在世间的一些高僧大德或者是一些善良的人呢，经常在一些别的地方啊，做一些免费的一些这个医疗机构啊，或者是做一些佛教的这个医院等等，对一些可怜的病人提供了很多很多的一些这个方便法。其实病人呢很可怜的，我们看见以后呢，一定要尽量的就帮助他们，救护他们，最快的这个时间当中呢，应该想救他们。但有时候呢，可能也不好救的也有。前2天听说我们这个附近呢，有一次的他们的这个有些人给我们说，你们学院的救护车可不可以用一下？当天可能救护车呢，也没有这个用上后来我问了一些情况，听说我们下面的有一个村子里面的这个年轻人呢，准备马上要这个结婚呢，还有3天的时间，然后他就很高兴的到这个线上去准备呢，邀请一些人发这个请帖去了。结果在路上呢翻车，翻车呢当时马上要死了，后来我们的这个救护车都没有用上，别的车呢送到这个外面的医院的时候，当场就已经死亡了。我听到以后呢，一方面有时候这个这种怎么说啊，无常呢，特别的可怕，他像是再过3天以后呢，重新过生活，就为了这个呢，在路上也是已经这个离开了这个人间了，所以像这种情况的话呢，可能有些我们要这个想救他，就这样的话，有时候可能众生的一种因缘吧，有些病人呢，我们很想救他，但是呢，中间的这个因缘一直是不能这个居住而那个离开世间，这种现象也是经常的遇到。但不管怎么样，我想我们作为一个学习大乘佛教的人来讲，在自己身边呢有一些可怜的众生马上要那个失去生命的时候呢，一定要帮助。这方面呢，我想我们学院当中的好多道友呢，真的是不顾自己的一切，白天也好，晚上也好，然后自己的一切这个饮食什么都不顾，一定要有时候呢就
就我们很多道友说，哎，他马上都不行了，不管怎么样，我马上要走了啊，等等，就是看他们的这种态度呢，就是应该说是对众生的这个生命上还是很重视的，应该需要这样的，因为这些众生呢，如果活在这个世间当中呢，也应该对他们的这个修行啊，就是各方面有利益的，因此我们帮助别人是值得有意义的啊，就是应该有意义的。下面讲这个第二个问题就是为这个饥荒者呢，饥渴者而这个做回向，在颂文当中是这样讲的，盘田将是语解除饥渴难，于彼在黄界，元成从饥时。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人们啊，就是遇到这些这个饥荒的时候呢，应该就是祈求诸佛菩萨加持，愿天上呢就是降下这个一些食物的这种这个就是食物治愈啊，就是食物治愈，接触这些可怜的众生的饥荒当中，就是可怜的这种众生，让他们呢各自获得了自己的一些这个财产啊，就是就获得呢就是饮食这个圆满当当，就是这样来做回向。当然这个呢也是在佛经当中是有这样的这种记载，包括我们的这个俱舍论当中，一般来说人数就是在未来的时候，人数30岁的时候人数30岁的时候呢，实际上也是出现就是特别可怕的一些这个饥荒，在那个时候呢就是人们的根本就是没有这个饮食，而且呢围绕这个寻找饮食就是大家呢就好像寻找这个如意宝一样，就是一直呢就是向往就是获得一些这个饮食。有时候这些人们就是获得了一些我们这个现在人数80岁或者100岁的这些粮食的这个毅力就是这些颗粒的时候呢，他们都说是这是这个有福报的这种人们就是所遗留下来的这个粮食。如果我们把它就是当做这个熬这个汤来喝的话呢，就是维持自己的这个生命。所以他们呢对毅力粮食的是非常的重视，就是经常呢就是锁在这个铁箱子里面，就是然后呢就是作为是他们自己的这种这个精神粮食，或者说是在自己这个所有的这个生活呢，就是寄托在一颗粮食的这个上面呢，就是有这样的这种这个饥荒，就是有时候呢就是他们在这个挖地的时候，就是我们这个现在就人数100岁的一些国家就是得到的时候，那么这个国家呢就是他们也是熬汤，就是说是这是人们有福报时候的这种国家，如果这个熬汤而喝的话，那就是里面有这个营养价值，应该就是能就是维持自己的这个生命，就是保持这个在人间呢就是不会这个饥荒而离开人间。所以当时的这种这个饥荒的话呢，也的确是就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可怕所以呢我们这个发愿呢就是当人们就是获得这样这个饥荒就是灾难，就是没有吃的没有穿的，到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应该发愿就是变成这个一些他们面前的一些饮食就是那个时候呢就帮助这些可怜的众生，就是这样回向也可以，或者说世界上是有如是多的这个一些难民就是一些这个有困苦的众生就是这个受苦的这些众生那么我们求这个诸佛菩萨加持，愿他们呢就是早日这个获得了一些这个饮食然后呢就是自己呢就是离开了这些痛苦就是应该这样这个发愿。所以有时候呢我们也可以知道，就是不仅是未来的这个时候呢有如是可怕的一些这个饥荒，就是其实现在呢就是在各个国家也是频频的就是发生一些这个饥荒就是包括一些非洲国家，或者说是一些像一些比如说伊拉克就是或者是这个就许多一些国家呢，就是经常也是出现一些这个饥荒就是有成千上万个人们呢就根本得不到这个饮食，而从中这个饿死的这种情况也是相当多的
就包括这个上一个世纪当中，就是大概在应该我们那个时候呢，就是还没有这个来到这个人间吧，就可能我们在座的一些老菩萨呢，就是应该是就是了解这种情况，就是大概是59年的时候呢，就是在整个世界呢也出现一些这个饥荒，就是那个时候光这个我们人们当中死亡的也是有这个522万吧，就是应该有这么多人。大概在60年的时候呢，就是死亡的这个人数呢，就是1550多万人，就是应该有这么多的人已经这个离开了。当时呢，我们这个藏地的很多的一些这个老年人呢，就是包括我父母，他们呢也经常看见一些人呢，就真正的已经这个过世了，就没办法呢，就是尤其是当时呢，看见一些人死的时候呢，就是马上这个人的身体里面的精肉呢，就是马上这个比别人就是挖出就马上吃了，就是这种现象都非常这个可怕的。但有时候呢，就看见真的我们这个世界上也是现在就是包括这个现在也是就根本。就是饮食方面就是没办法这个解决的可怜的众生呢，也是非常多的，就好像有时候看见一些现在时间的新闻媒体啊，就这样的时候呢，真的就是有富裕的人呢，就富裕的人也很多，但贫穷的人呢也是很多，就是真正的一些这个恶鬼世界来到这个世界一样的，就是有这个情况也是发生的。前一段时间有一个领导他写了一个文章，就是也是像。上面翻译的一个文章，他这个题目里面呢说的是农民真苦，农民真累，农民真穷，就是他是用3个方面来这个叙述，就是现在就一些农民的这个具体的生活。其实有时候我们真的要这个去一些偏僻的地方啊，或者是一些可怜的地方的话呢，那应该说是就是很多这个众生呢，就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可怜的。所以在实践当中呢，就是凡是出现一些饥荒啊，出现一些疾病呢，在那些地方呢，我想实践上呢，就是也有很多比较大的这个慈善机构就是像那个国际红十字会啊，就还有一些那个就是一些比较大的这个慈善机构呢，也给他们就是提供一些援助啊，就是送一些衣服、医疗、药品，以及呢就是各个方面来就是得以帮助。有时候看见他们的善举呢，也觉得这是真是这个诸佛菩萨的一种这个幻变，就是是不是诸佛菩萨的一些这个幻现呢，就是也很难说就是应该有这个信心。因此我们以后就看见一些可怜的这个众生呢，不管是你解决多少人的这个饮食都可以，哪怕是一个可怜的众生呢，就是他在遇到这个贫困的时候呢，我就帮助他，我觉得呢也是我们来的这个人间是有意义的。因此作为这个佛教徒呢，就是不仅仅是关心自己的这种修行就看见就别人这个痛苦的时候呢我想大家就应该就是伸出这个援助之手是非常有必要的。这是我们讲的是第2个问题，为饥饿者而这个做回向的。那么下面第3个问题呢，为贫穷者而做回向。为济贫困者，愿成无尽藏，愿助自身我悉显必当前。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我们这个世界上是有非常可怜的一些贫穷的众生为了拯救这些贫困潦倒的众生呢，愿我们自己发愿，就是我们自己呢，就是发愿应该变成自己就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一些宝藏就是像以前的这个古代所谓的这个如意宝藏或者是一些大国王的国库里面的这个国库的这种宝藏应该这样。而且自己呢，就是变成各种各样的，就是满足众生这个所需的各式各样的字句呢，呈现在他们面前，就是让这些无量的众生呢，就是获得满足。就是这是我们这个时时刻刻当中呢，也应该这样这个发愿。那么大家也应该清楚，就佛陀呢在这个发愿的时候也好，后来这个佛陀成佛以后在众生面前什么样的这个形象来出现呢？就经常我们也知道这个学习过大乘佛法的人应该知道，在《宝积经》当中呢也是这样讲的。比如说众生就是遇到了一些这个荆棘，就是饥荒的时候在饥荒的时候呢，在他们面前就是出现这个宝珠就是如意宝，就是来这个满足一切众生。所以我们
这个中层呢，如果遇到一些这个贫困的时候，任何一个人呢，或者是通过其他的这个途径呢，就是他们获得的这种财物呢，应该说是这是这个佛陀这个化现出来的，应该可以这样去讲。因为这个佛陀的这个化现呢是不可思议的，在《华严经》当中呢也是这样讲的。佛陀呢就是在众生面前就是出现一些这个婆罗门呐或者是一些梵天呐、帝释天呐、比丘啊等等，就是以各式各样的这个形象来度化众生的。还有呢就是在我们这个屈辱不可思议之经经吧，就是至经经是知识智慧的真经呢，就外经的经，就是屈辱不可思议至经经当中呢，也说了，就是佛陀呢，就是为了这个化为一些这个宝珠啊、苗瑶啊，就是明珠啊等等各种自具的这个形象来利益众生。所以呢，我们有时候看见呢，就是什么这个一些苗瑶啊，或者说一些这个瑶舞啊、词句啊，就是包括我们有时候我所运用的这些天气比较热的时候，这个空调啊，或者是风扇啊等等，也是这个佛陀的这个化现呢，就是这个佛陀的这个化现。然后你如果到别的地方去的话呢，就是你那个乘的一些这个公共车也好，出租车也好，包括那个就是这个海上的一些船筏啊，或者是这个空中的这个飞机啊，这些都是应该说是这个佛陀这个化现呢。这无光尊者在大圆满信息系的后面呢，也应该就是讲了，就是包括这个花园呐，就是园林呐，然后这个宫殿，这个等等，就是这些那全部是这个佛陀的这个化现。所以我们当然这个没有信仰的一些学唯物论的，或者说是就是对这个佛教大乘佛教的不可思议的幻变力量一无所知的人呢，就是不一定相信这些大乘的这个教义。但是真正是对复活菩萨的不可思议的价值和发愿力有深信不疑的人呢，应该自己也是会这个懂到这些道理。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呢，就是有时候所相用的这些对境呢，有些这个，比如说大乘这个不可思议，不是大乘三桥方便经呢，大乘三桥方便经里面呢也讲了，就是佛陀呢就是化现为这个什么桥梁啊、道路啊以及这个门啊等等，就是以各种人们这个所用的一些这个用语，所以我们看见就是一些大桥啊，或者是这样这个是大桥啊，我作为佛教徒如何，好像这个佛陀的化身跟我们就是没有任何关系，实际上是并不是这样的。我们这个所引用的不管是你到哪里呢，你只要是对众生得到了这个字句的话呢，你应该想是这是佛陀在这个无始纪以来为我们众生就是发了不可思议的这个愿，而让我们众生呢就是暂时获得，就是依靠暂时获得这种利益，就是这一点应该这样讲。所以这个佛陀的价值呢，就是始终在我们这个众生面前呢，就是没有这个离开过的。就是《白经》当中也是这样讲的，就是纵然大海有离开波浪时，就是意思就是说，这个大海呢，就是有时候呢，就是也有离开这个波浪的这个时候。说话众生前佛陀很不离，就是意思就是说呢，这个也就是说，这个大海也是，就是这是一种假设句吧，就是大海也有时候可能有离开波浪的这个时候，但是佛陀呢，在众生面前的这种这个恒常的这个事业就是永远也是不会离开的。显光庄严的最后讲事业的时候呢，也是这样讲的，佛陀的这个事业是无有间断的。可是我们可怜的一些众生的话呢，只要真正的一个上师或者是佛陀来到你的面前，就是帮助你今天呢，就是真正解决你的问题的时候今天上师的价值不可思议的，佛陀的价值不可思议，这一次的这个时间呢，就是你就认可了。除此之外呢，好像佛陀从来都是没有帮助过自己。有些人呢，就是还要就是怨这个佛陀，我本来是天天给你祈祷听说原来有一个居士他自己想搞一些大的这个生意，就是后来呢，就是他天天在这个佛面前这个求后来呢，就是他自己没有福报，就是生意没有成功，然后呢，他就特别的生嗔恨心，马上把这个佛像呢，就是拿来烧了，就是说是你我天天的给你供养，就是你不帮我，就是你为什么这样，就惩罚他。
我想是一般凡夫人对佛陀的不应该用那个惩罚，就是惩罚也惩罚不了，就是说有些众生呢所作所为，就是有些时候看呢就也是非常的这个可怜，但是在这个问题上呢，大家也应该记住，就是佛呢就是始终都是这个佛的价值，佛的这种这个功德和事业呢，就是没有离开过我们，就是这些问题呢，大家应该要这个就是想，然后这样的时候我们在平时发愿的时候呢，愿我生生世世像佛陀那样，就是利益众生啊，就是利益众生。不管是我变成人也好，变成非人也好，变成一般的一些无情法的这个字句啊，以这种方法来这个利益这个众生。哪怕是我有时候呢，就是看见就是一支笔啊，就是你拿着一支笔的时候呢，其实这个笔呢，就是对我们还是这个有用的。不管小学生、大学生什么样呢，就是凡是他心里所想的东西呢，就是可以通过这个笔来就是发表这个出来，就是出现出来。那这也是帮助众生的。那么这个佛陀是不是变成这个笔，就变成就是这支笔呢，就是利益众生呢？我们任何人就是不能说是这不是啊，就是应该是佛的这种这个力量和发愿是不可思议的。只要是众生做一些这个满足的事情的话呢，就是他都发过愿的。因此，我们作为一个大乘佛教徒、随顺佛教徒的人来讲，也应该在这个时候呢发愿。那么我们解释这个松子的时候，就是堪布干花在那个注释当中呢，也是这样讲的。虽然从松子的字面上呢没有这个宣说一些刀兵这个戒啊，就是因为前面就讲了疾病，然后讲了饥荒，在后面的这个战争啊，就是刀兵戒呢，就是虽然呢没有这么明说，但实际上呢，就是这里面也已经这个宣说了。那么所谓的这个刀兵戒呢，就是人属10岁的时候啊，就是人属10岁的时候呢，就是整个这个终身的福报呢，就是渐渐这个一抹。那个时候呢，就是人的身体也是非常小，就是以头发呢就是作为这个衣服，然后一辈子呢就是作为这个食物那么整个众生的工业所干吧，就是世界上的所有的这个草木啊，就是外面的一些这个各式各样的东西呢，就全部都变成这个武器。你随手一捡起呢，就是可以就是变成这个武器。那么以这些武器用来就是互相这个残杀啊，就互相残杀。那么整个世界呢，就变得就像这个我们现在所谓的这个复活地狱一样，就是非常的这种就是可怕，就是残忍，就是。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就我们也应该这个发愿，就是愿我在那个时候就是变成了真正就是利益众生的，而且呢，就是依靠这个佛陀和我的这个加持力呢，就是让所有的这些战争啊，就是倒闭呢，就是全部这个消失，应该这样这个发愿。这就是我们这个对未来的一种这个发愿。它不仅是未来，就是实际上我们这个现在呢，就是也应该可以这样这个观想啊，就是应该，因为世界上呢，就是也频频的就是发生一些各种各样的这个战争就是这些战争当中呢，也是这个死亡的人数呢也是非常非常多的。比如说这个第一次世界大战当中的话呢，就是1600万人呢，就是已经这个离开了这个人世的。那么第二次世界大战当中呢，虽然有些历史的统计数目呢也不是很就一致的，但是一般的一些这个统计数目当中呢，都说是4500多万人呢，就是也这个离开了这个人世的。后来呢，就是什么抗日战争啊，还有这个伊拉克战争啊，就是波斯湾战争啊，以及呢就是包括现在最近呢也是一直在这个爆发的什么这个黎巴嫩和伊斯兰之间的很多这个冲突啊，就是无数的这个人们呢，也是曾在这个战争的血海当中。所以，我们实践当中呢，就是就有非常多的一些战争啊，人与人之间的冲突啊，包括这个一些佛教徒之间呢，就是也有一些小小的这个摩擦这个尤其是在家庭里面的战争呢，当然是非常多的。就是有时候我们这个出家人呢，一般都是在家人的生活就是接触的不是很多的。如果你住1个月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家庭就是一般来讲是可能有1、2次的这个战争，就是这是这个家庭的战争。不管是怎么样呢，我是这样想的，就是凡是这个内战也好，外战也好，就是大的战争、小的战争，只要看见就是别人在战争的话呢，那么战争时候的这个人的心理啊，就是非常非常的这个痛苦，应该呢
就是发愿，就是愿他们的这个心里的这种嗔恨心呢，早日这个熄灭，就是愿他们呢，就是得到这个和平，就是应该这样的这个发愿。如果自己有能力的话呢，当然像我这样的这个作为有些小小的人的话，那就是世界的各个国家的战争呢，也不用说是各个地区之间的战争啊，包括我们这个牧民的一些这个草场的这个纠纷问题解决的时候呢，也经常遇到很大的困难。但是作为一个佛教徒的这个身份来讲，只要看见别人就是有一些冲突啊、剥夺啊，在那个时候呢，应该发心就劝阻，就是包括你上街的时候，或者你寺院里面的时候，看见两个道友啊，看见两个人呢，就是准备这个作战的时候呢，就是你应该不要不管了，旁边你们打吧，来，你们打得很不错啊，就是那个以前我们那个有时候呢，就是两个小孩子就是放在一起，就互相就是说是你看你不敢打他，你不敢打他，这样一说的时候，一会儿就两个小孩呢就开始这个就互相这个拼命的就是作战，就是我们不应该这样的。现在已经就是思想各方面应该有这个成熟了所以呢，看见别人这个打仗的时候呢，看见别人这个什么大家就是做一些这个有一些摩擦的这种现象的时候，应该尽量去劝他们，就是帮助他们，就是互相呢就是安慰啊、帮助啊，这一点我觉得非常必要的。因此，作为这个修行人呢，在实际行动当中，也应该尽量的帮助别人的这种这个内心当中的一些这个痛苦呀，解决他们的这个痛苦。同时自己呢也应该发愿，就是当众生就是就感受到这如实的这个疾病也好，或者是一些这个灾难也好、战争也好，那么在这个时候的众生呢，就是相当的这个可怜就相当的这个可怜。去年前年就是有些国家就是受到这个战争的时候呢，当时的这个平民和难民呢，就是这种这个感受，很多有智慧的人呢，就是才能这个发觉得到，就是才能感觉得到。所以呢，真正受到战乱的这个人们是极其的痛苦。因此我们呢也应该发愿，就是让这些可怜的众生在哪里有的话呢，就是要解决他们的这个一些这个忧愁和这个困惑，就是应该这样来这个想。同时呢，我们自己也应该发愿。以前那个《卢房经》里面就是这个就是这个《卢房经》当中呢也是这样讲的。如果我们这个现在对僧众就是供养一颗盒子就盒子是那个藏青果，就是一个小小的，你们应该知道吧？就是眼旁那个颗那个盒子，就也是一个藏药，就是药里面就还是很好的一个药。如果供养一粒盒子，或者说是就是一瓢或者一勺这个饮食的话呢，以后呢就是不会就是转生于疾病然后这个饥饿和战争的这个恶界当中就这是佛经当中说的。所以呢，我们有时候遇到一些4个比丘以上的这个僧众的时候呢，也是就是供养一些这个，不知道我们现在有没有卖的呢？我们商店里面没有卖的吧？盒子有没有？有的话呢，可能明天他们的生意很好了。因为这个佛经里面说是一颗嘛，就是如果我们供养的多一点，那这个功德更大了。还有这个其他的这个饮食就是如果给众生供养的，给什么僧众供养呢，那就不会转生在这些恶界当中。也是有这个佛经的记载。不管怎么样呢，自己时时刻刻应该发愿，就是让世界上的很多苦难的众生获得快乐。就这一点，我们每一个大乘修行人来讲是也是不能离开的一种发心。今天呢讲到这里。Ahom Banjaran Guru Padma Sadardo Ahom Banjaran Guru Padma Sadardo Ahom Banjaran Guru Padma Sadardo